思相依。老板，贵人也请来了！快，请贵人爷上座。哎，贵人爷，请请请，坐，坐，下跪，下跪，下跪，跪下，跪下。哎呀，谢谢贵人。哎呀，恩人呐，恩人，恩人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呀？啊，恩人，你救了我们，你是我们的大恩人呐！大恩人，我救你什么了？救了你，你也不能这样啊！你这么大岁数了，你赶紧起来，赶紧起来，千万别折我的寿啊！我高兴，我高兴也不能这样啊！哎呀，快快起来，快起来，给贵人更衣，快！贵人更衣，更衣，贵人来，我自己来。贵人爷，您这次来照顾不周，请你多多见谅。您啥时候想来了，您就来。贵人爷，你这样走了，我们实在过意不去啊！不，这个干粮盘缠我都有了啊！哎呀，那我送你一样东西，这是我女人给我的护身符，你拿着吧。哎呀，还是留着给你婆娘吧，做个纪念，做个纪念啊！那谢谢了。啊，贵人爷慢走啊！好好好，哎，诸位们走啊！贵人爷慢走。果果姐姐，你找我啊？对啊，我要你今天就出发，带我去马蹄窝。去马蹄窝？嗯。怎么，你忘了？我去杀了董一禾啊！啊，果果姐，不是我不愿意去。实在是马蹄窝太远了，他能走到这儿来，我就不能走到那儿去啊？哦，对，不过什么？去不去啊？啊，果果姐姐，这我听人家说，董哥在遮放那边当贵人爷，吃香的喝辣的，穿的是绫罗绸缎，旁边啊还有一大群女人伺候呢，是不是真的？我听马锅头们说的。那你现在就带我去。我什么我？去不去啊？我去。
果果，我回来啦！兄弟，董一河回来了。董一河回来了，你们都不认识我了啊？说说，说呀，老板来了，乐哥老板，你们都怎么了？穿的不错嘛。玉石呢？你问老海去啊，他把我踹到山崖底下，玉石被他抢走了。那你怎么没死啊？我受了伤，被人救了，在那个姑嫂马店养伤来着。那你这身衣服还有那两匹马从哪来的？是人家送的。你是人家姑爷，人家白送你啊？不，我帮人找了一个金矿，所以人家送我的。哟，你还懂金脉啊？哎，不，我不懂。你们相信吗？不相信。打他！出来！转，你劝劝他们呀，转。我劝不了，你活该。哎呦！别打了，把他绑起来，明天送官府去。好。走！果果，你放了我吧，果果。果果，你快解开我呀！果果，你干嘛这么看着我？果果，你知道吗？这次回来，我真的是要娶你的。你别看我现在只有两匹马，我一定会成为大马过头的。我会带你回马蹄窝呀！果果，你干什么呀？我是董一河，我杀的就是董一河。你为什么要杀我？你欺骗了我。果果，你真的不相信我说的话？哼，我告诉你，我只相信我的眼睛。早知道这样，我就不回来了，十八妹也不至于被人抢了。果果，你杀吧，我董一河反正没爹没娘。你记着，让小壮壮帮我收尸就行了。手里，我这辈子认了。你伤透了我的心，我再也不要看到你。
小转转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哼，你还有脸问我？都怪你，人家说咱们俩是一伙的，所以把我也赶出来了。那就跟我走吧，你看咱们现在都两匹马了，干脆咱们赶马去吧。我不跟你走。为什么？你这人不讲信用。我怎么不讲信用？你偷走了玉石料，害得我天天替你背黑锅，还受别人的气。哎，我没偷。你没偷？老海说你偷了。老海那是胡扯淡，我告诉你，是他偷的玉石，还把我推到山崖底下去了。要不是我命大，我早变成孤魂野鬼了。你别蒙我了，不是你偷的，那你身上的衣服是哪儿来的？你手里牵的马又是哪儿来的？反正我没偷，信不信由你。鬼才相信呢。既然你不信，那我也没有办法了。哎，等等，咱把话说清楚，你走之前咱把账算清了。算什么账啊？你还欠我一块红宝石啊，在遮放街子上你说过要还我的。这个我认，是有这么回事儿。可现在我上哪儿找红宝石啊？那我可不管，你现在发财了，你得还我。好好好，宝石我没有，实在想要，那这两匹马给你。马？我不要，我又不会赶马，我要它干嘛？那我就没办法了。哎，等等，拿来你。有总比没有好，这两匹马我还能卖几个钱呢。董一和，咱们两清了。这样。哎，小转转，你还想干什么？要不这样，我给你赶马，你当老板。我没那个命，我也请不起你。你把我卖了，我还不知道是咋回事呢。从今以后啊，你走你的路，我走我的路，咱们两不相干。这样。救命啊！救救我！谁在那儿喊呢？啊，董哥，董哥，你快救救我啊！有人把我的马抢了，还把我绑在树上。董哥，哼，哎，董哥，你不能见死不救啊！董哥，咱俩不是两清了吗？你，董一和。怎么着？你这个没良心的，我要不是回来接你，我也不会碰上那个人。你走吧，我小壮壮好歹也是条汉子，我死了变鬼也不求你了。你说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你说啥？啊，你想干什么？你啊，董哥，董哥，看来咱们俩是棒打不散的冤家呀。谁跟你是冤家呀？我呀。董哥，你不是已经说过了吗？啊，咱们两个两清了，你走你的路，我走我的路。董哥，你就当我放了个屁还不行吗？放个屁啊？啊，放个屁还要受一会儿呢。哥，咱们俩可是拜过把子的兄弟呀。行了吧，来来，抬起来。你现在知道我们是兄弟了？对呀。我挨打的时候你干什么去了？董哥，走吧。咱们去哪儿啊？哥，找马去。转转，啊，你没看错人吧？没有啊，刚才那些寨子咱们都跑过了，没看什么有痣的人啊。我记得清清楚楚，这儿有一颗痣的。哎，董哥，那个人长得有点像。走，看看去。走。
你们干什么？是吗？不是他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。下一个。哎，哥。啊？你看。是吗？像，好像是。走走。哥，先给。你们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，就是他，董哥，就是他偷走我的马。马？什么马？你们认错人了吧？没错。兄弟，你是不是牵了我们两匹马走？没有。就是你。没有。你们不要脸！把你们抓起来！走，别走，走，快走，快走，走！吵吵嚷嚷的什么事啊？哎，土司老爷，他们真不要脸啊！我们串姑娘，他们掀我们的毯子。两位客人。这就是你们的不对了。我们戴家人串姑娘是不允许掀毯子的，你们知道吗？啊，土司老爷，对不住，我们不懂规矩。可我们是来找马的。找马？掀人家毯子做什么？哎，我们俩的马是被你们寨里的人抢走的。谁啊？就是他。胡说！谁抢你们的马？土司老爷，我们是靠赶马为生的。求求你做主，把马还给我们吧！求求你了。元芳，对着佛爷起誓，是不是你干的？说。佛爷是慈悲的，也是万能的。马是在山上，又没人看着。你胡说！明明是你把我的马抢走，还把我绑在树上。是吗？啊？土司老爷，我错了，阿妈病了，家里没钱。没钱也不能抢人家的马。去，把马牵来。是。啊，对不起啊，严芳是个孝子，他只是想给阿妈看病啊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只要能把马牵回来，他阿妈治病的药钱，我们也出一点。啊，你们就当做善事吧。啊、哎。哥，咱们的马回来了，你看。哎，大红，哎，既然这马牵来了，你们就给他点药钱吧。哎，啊，转转，把咱们剩下的缅币都拿出来吧。哦。我的钱找不着了。不会吧！我看你揣在口袋里头了。是啊，再找找，真的没有了。没了？啊，哦，是不是刚才拉扯的时候弄丢了？这样吧，他也是没办法才抢你们的马的。既然二位有难处，这个钱我替你们给了。为了我们的好日子，喝一口。来，怎么样？行，哎，你哪儿来的酒？我刚才路过镇上时买的呀。你不是没钱了吗？傻了吧？我把钱啊藏这儿了。哪儿？这儿啊。你看，来，这不是钱吗？哎，你个小兔崽子，你……哎，董哥。你干嘛去啊？给刀老爷还钱去。还钱？哎，哎呀，都出了百十里地了，你还还什么钱啊？你要不想去，就在这儿等我。哎，董哥，你别走，我害怕我。娜姐一块儿走。哎，那你等我一会儿，董哥，等着我啊。怎么又是你们俩呀？对，刀老爷，打扰您了。还有什么事？我们是给您还钱的。还钱？对，昨天我们在歇脚的时候才发现这钱呀放在马搭子里了，所以给您送过来。你们在哪儿歇脚啊？过了遮放街子吧。什么？都过遮放街子了？对。哎呀，100多里地呀，就为还200缅币。是啊。嗯，我娘从前跟我说过，做人要走正道，要讲良心嘛。好，就凭你这句话，
咱们交个朋友吧。我叫刀三怪，是干崖这一片的土司，以后在这一路上遇到什么事就来找我吧。啊，怎么样？哎，土司老爷，啊，我们两个是想去赶马，您说在哪儿能挣到钱？是啊。哎，这算什么，这一带开玉石矿的都是我的朋友，你们呢去拖石料挣钱去吧。 啊， 啊，谢谢刀土司。谢谢刀老爷。站啊，走吧，转转。哎，这儿，哎，栋哥啊，咱们有店不住，干嘛偏要在这野地里受罪啊？住店要钱，马钱、耗钱，什么不要钱呀？啊，这儿多好啊！你看，啊，这儿谁给你要钱呀？啊，这牲口有草吃，床又这么大，随便你怎么滚。就是啊，哎，火烤胸前暖，风吹屁股凉，活受罪嘛。受点罪怕什么？只要能挣到钱。哎，董哥啊，你挣到钱想干什么？徐广广，你还想着他呀？怎么了？我答应过他。听说人家要嫁给老海了。老海是臭混蛋。可老海有钱啊。壮壮，咱们也会有钱的。就凭咱们赶马呀？赶马怎么了？啊？赶马也一样，有了马可以挣钱，有了钱可以再买马，咱们一定会发财的。壮壮，起床了，起床了。哎啊啊！起床，起床了！这几点了？什么呀？人家刚睡着。起床了，还赶路呢。哎，董哥啊，这桥都冲没了，咱们怎么过河呀？那也得想办法呀。嗯，看这水。可能没那么深，咱们趟过去吧。我看好像挺深的。哎呀，多急的水呀，董哥。再急也得过。壮壮，咱们把豆子卸下来，趟水过去，要不然没别的办法。哥，你不要命了？要命，那就发不了财。哥。我可不想死，我还没娶媳妇呢。你净想好事，要死也是我先死，跟着我过吧。那你小心点啊，哥。过来接你，把缰绳给我。驾，驾，走。驾，驾。董哥，你慢点。哥。哎呀！哎呀！董哥。
死了啊！董哥，董哥，董哥！董哥，董哥，你没事吧？董哥，没事，真的没事。啊，刘国头，你一共45个大洋啊！哎呀，45个大洋啊！来，点好喽。哎，有啥点的？一眼就能看清楚了。下一个。啊，你去，你去，哎，去。啊，董锅头，一共8个大洋。8个大洋。点好了。哎，先生，怎么才8个大洋啊？那你说该多少啊？哎，人家刚才都45个呀。人家是大锅头，赶着10几匹马，你们才2匹马，想挣钱算了，就去当大锅头去。谢谢啊，谢谢。走吧，走走。下一个。来呀来呀，赌一把赌一把，来来赌一把，运气好了马上就发，来来赌一把。哎，这位大哥，来赌一把吧。你看这儿好几块石头呢，你自己选啊。这块多少钱？500。看一看啊，来，定金拿来，给你定金。好，来来，你看一看石头，来给这位老板把石头开开啊。啊，仔细点，来。从这个石头，哎呦，哎呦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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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哎呀，你赌输了。没有翡翠啊，这就输了。真的？哎呀，哎，哎，老板，你要不要再赌一块呀？你看看这块怎么样啊？这块多少钱？500。500啊？500。这是块好玉石，肯定要再赌啊！你看看这水色，啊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这位大哥，你要想好啊，你要留一点路费回家。啊？有什么？开。那好，开。又开了，看看看看啊！开。赌一把，赌一把，就剩1块了。这位小兄弟，来赌一把啊！来来来来来，看一看啊！小兄弟，赌一把吧。就剩这1块了，这1块可以便宜一点。老板，这多少钱？200大洋。200。赌哥，你真要赌啊？100行吗？哎，100太少了。老板，我那还有2匹马。2匹马可以啊，但是1匹就免谈了。董哥，你疯了？这马是咱们的饭碗子。别说了。董哥，别说了，输了算我的。
我欠你一笔还不行吗？这可是你说的。我说的。那你赌吧。老板，看，好，来，看，老板，你看，哎，有了，是翡翠，运气不错呀，是翡翠呀，翡翠，哎呀，翠绿，你发了，你发了，是翡翠呀，是翡翠，值两万大洋啊，两万，值两万，翡翠，发财了，董哥，咱们发财了，发财了，我们。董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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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发财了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，我们发财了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，我说让拿银票，你非拿这么多大洋，这多沉呐！傻了，银票是纸，不保证，还是银元实在嘛。哥，让我背上吧，我从小到大还没见过这么多钱呢。你想背着？啊，你不行。那我试试嘛。试试就试试，来。哎呀，哥，哎，不，不行了，哥，哎，哥，快拿走！哎，哥，好沉呐！我说的，要不非把你压死不可。压死也是被钱压的呀。哎，兄弟，你想买啥？我带你去买。哥，我从小到大还没穿过绸缎衣服呢，给我买一件好吗？行，咱买去。哎啊，哎，董哥啊，你出的价也太高了啊，500就买了两匹马。哼，就算花1000也不多呀。大红小白给咱们带来财运，咱们怎么能扔下老朋友呢？哦，对对对，他们有功劳。哎，老板，住这吧，住这吧，住这吧，我们这赶紧上舒服，保证让您舒舒服服啊！对对，住这吧，住这吧，住楼上，楼上。哎，把东西给我们卸下来啊！啊，来来来，卸车了，卸车了，来来来，董哥，哎，董哥，哎，咱们上去吧，啊！哎，把箱子拿着呀！哦，对对对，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好的，好的，抬上来，走走走。你别动，往前去吧。哎，别碰我！就这样走了，还没点钱呢。玩的不高兴，给什么钱？钱嘛，给那么一点点钱。啊，我们走吧，走吧。董哥，他们说我好帅啊。帅个屁！往前去吧。哦，这么可爱，长得真帅哟。哎，董哥，董哥，咱们就住这儿吧，住这儿吧。哎，去，住这儿吧。我们这怎么了？这儿啊，干什么事？这不能住啊。怎么了？我看这就不像一个干净的店呢。哎，董哥，我从小到大还没被女人摸过手呢。吵什么吵？你真是个傻子！咱们拿了这么一大堆的钱，你还敢住在这个地方吗？咋不敢啊？出城再说吧。就住这儿吧。出城啊！别走啊！去！别拦我！别拦我！让！别拦我！别拦我！我说我不怕！你们拉他！别这样！走，回见啊，回见，回见。
小哲，咱们一人一箱子，挑吧，啊，挑啊，哥，这些钱真是我的。傻小子，可不是咱们的吗？这么多钱，你怎么花呀？先去取果果，然后啊，买一大群马，带着果果回马蹄窝。你还向着果果？我答应过他。人家把你赶出来了，你还回去干嘛？我也没做什么亏心事儿，我非得找到果果跟他说清楚不可。我娶果果可是要花好多银子的，你不离开我，万一这钱都被我花了怎么办？还说是兄弟呢，你娶她，她还不是我嫂子？我这个当兄弟的就不能出点力吗？哎，你还敢回来啊？有脸回来啊？有脸回来啊？有脸回来啊？各位兄弟，你们别这么看着我，让我先把话说完，好吗？如果我说的有道理，那咱们以后还是兄弟。如果你们觉得我说的不对，这儿有把刀，拿去，好宰喽！我董一和眼皮都不会眨一下。我告诉你们，我可以对着祖宗发誓，我绝对没有拿你们的玉石。我今天可以不来，但我董一和是条汉子，我不能背这个黑锅，所以，我得跟你们说清楚。是老海说的，是老海说的。各位大哥，是老海害我哥的，是老海把我哥推下悬崖，还偷走了玉石，他是陷害我哥的。转转，别说了，兄弟们，日久见人心，啊！转转，哎，把礼物给兄弟们拿出来。这是酒，来，还有英国烟。来呀、啊，还愣着干什么？抽啊！以后你们真的发财了？嗨，发财谈不上，在巴莫赌石头，发了点小财吧。哎，总算看到我们兄弟发财的一天。就是，哎，正正，哎，每个兄弟俩大洋。好嘞，好人要抱抱，好人要抱抱。谢谢谢谢。老海呢？老海啊，听说两三天就回来。狗娘养的，算他运气好。哼。壮壮，哎，咱们走。一恒，天都黑了，好人呐！你们去哪儿？哥，你是好人呐！找我的果果去。哎，乐干老板，老板，哦，是你们呐？这是给你买的云南烟丝。哎呀，还让你破费啊！来。坐，坐。哎，果果呢？果果到河边冲凉去了。我这次来是来提亲的。提亲？我想娶果果。哎呀，果果已经嫁给老海了。哎，她不是还没嫁呢吗？哎呀，可是当初我们开洞子借了老海的钱呢。借钱？借多少钱？不多，10000大洋。转转，哎，去拿10000大洋来。好嘞。一和呀，哎，你发财了啊？发了点小财。乐干老板，这是10000大洋，你点点。点个数。可老海
还给了10000的聘礼呀。转转，全把它拿来。董哥，去呀。好吧。老家伙真够贪的。转转，哎呦，果果姐姐，你在这儿干嘛？跟董哥来的，董哥现在在你爹那儿呢。果果，果果，果果呀，你和他们现在发财了。哟，果果，一和是来提亲的。怎么，发财了？谈不上，赚了点小钱。是买骡子还是买马呀？你把我当什么了？哎，果果，董哥。咱们走。二位别生气，别生气，千万别生气呀、啊！能不生气吗？你把我们当成什么人了？董哥，这年头只要有钱，还怕娶不到老婆吗？走。一和，女人嘛，头发长见识短，你也别着急，先回工棚歇着，我慢慢跟她说。转转，走吧。钱呢？先放这儿。放下。果果，我怎么了？你怎么那么不懂事啊你？谁有钱就把我嫁给谁啊？我现在不想嫁给他了。爱上你，原有我曾追究，却用尽一生燃烧。你走过。雪漫天飞舞，穿透无尽孤独，心纠结如冰雪，祈求让阳光温暖美容间，脆弱变成勇敢，无所谓泪水，有你就是种完美。